暖暖十门溪，咱来故事看问题。空中好朋友收听的节目是江苏主持暖暖十门溪。咱这个系列节目内容是来自马哈，也就是三个囡仔廖美华小姐创作的绘本。足久以前有一间三合院，绘本内底的画面，咱特别邀请台语路共学团这个协会妈妈甲因的囡仔来讲互大家听。今仔日要来为咱讲绘本的这对母仔囝，是来自家人的郑华，甲伊的查某囝小海蒂。欢迎做伙来欣赏。甲囡仔讲母语，甲父母话传落去。台语路共学团故事讲不完。大家好，我是郑华。大家好，我是小海蒂。嗨，小海蒂，咱今仔日要来看这页，你有看到啥物无啊？我有看电话，你有看到电话啊？佮有啥物啊？这个所在你感觉是啥物所在？是一间较早的厝。较早的厝是毋是？好啊，你伫这个厝内底看到电话啊？佮有看到啥物？鞋啊，佮有黑色的鞋啊。黑色的鞋啊，是甲你平常时穿的鞋啊，敢有无共？无啊，这是一种关带的，对吧？我无穿关带的。你无咧穿关带，啊？你敢有想要穿？我想要，我敢想要穿囡仔的，还是金的囡仔的。金的囡仔的较。阮厝内就有一双银色的囡仔。啊，对呢。啊，你还有看到啥物？门。门。啊，门的边仔有啥？拄啊。一个，你又看嘛？迄个拄啊是？衫拄啊。或是一个衫拄啊是无？咸碗拄啊。下骹是碗拄啊，顶面是衫拄啊。所以你感觉迄是衫拄啊甲碗拄啊是无？哦，那甲合做伙。你家己敢有衫拄啊？有啊。有啊。就是阮楼顶房间，迄个镜仔边啊。是伫个镜仔边啊是无？啊，你有看到顶面阁有一罐青青的物件？你要摇看嘛？迄罐青青的物件是咧创啥？是芳水。你若摇伊是芳水？你拄仔讲伊芳芳啊，因为拄仔讲着伊芳芳啊，是毋是？妈妈细汉的时阵啊，我的阿嬷拢会用即种花露水起来压房间啊，是压足侪所在啊，拢够足芳的。啊，你敢有芳水？有。你嘛有芳水是无？你当时会起来用？就是撒片的时阵。你撒片的时阵啊？你讲妈妈互你用的迄精油是吧？对。撒片的时阵，你会片迄精油是毋是？会较好。撒片就较好啊。啊，你平常时就拢有在用安尼啊？哦。而且呢，芳芳就好困。芳芳就好困的是无？哦，因为妈妈暗时拢会用迄喷水的，啊，佮有迄精油要去，闻起来较舒适。啊。安尼你阁有看到啥物？你感觉伊在创啥物？伊在看芳水。伊咧看芳水啊？是安怎伊要看芳水？因为伊足好奇的。嘿，啊，阁有无？阁有伊想要喷看觅。伊想要喷看觅是无？安尼你有时阵敢会想要甲妈妈遐芳水起来喷一下？按个我开啦，无够早，所以我饲袂落去，拢爱妈妈替我饲。互你滴入去内底对吧？啊，你兜的衫拄啊，你平常时要起来创啥？起来下牌啊，起来挂棍啊，起来下衫啊，啊，搁有游泳衫啊，搁有较少穿的衫。啊，你的衫拄啊，你感觉甲即个所在，即个内底敢有无共款？即个内底有啊。你讲看卖的无？阮敢有环环的线，无直直的线。而且阮这边有直直的线，只是无门，就像即个门贴共款，啊，我下骹就三只，啊，搁阮有两边，就是这边是空，这嘛共款是空的安尼。
无问啊，遮嘛共款是较无问啊，怪遮有衫的，遮嘛共款有衫的。你的意思是，即摆咱兜的衫拄仔是无问的，敢若有双排的拖啊，对吧？佫是三层的。这是较古早时代的迄衫拄啊，阿嬷兜啊，咱有去过小病阿祖因兜遐，对吧？咱咧困的房间啊，都有一个即种的衫拄啊。对。你敢有注意过？有佫伊为虾米门是透明的？你讲倒一个门是透明的？顶面的门是透明的，有一格一格透明的。哦，你讲伊是透明的是无？内底有啥物件？内底有砖头。你是讲咱阿嬷兜的，还是讲册内底的？阿嬷兜的。哦，阿嬷兜的是透明的。怪内底有砖头。啊，所以这互你感觉真无共款是无？安尼你敢佫有看到啥物？佫有枕头甲眠床尔。哦，枕头甲眠床，改成甲咱即摆在用的嘛无啥共款吼。对啊。你要约看觅枕头甲眠床，较早的枕头眠床，伊即个是啥物物件做的？是插头做的。全部拢是插头做的，对吧？佮我感觉，迄枕头定定那足歹困的。你感觉伊迄枕头是插头的，定定的足歹困是？足定是无？对。多谢你啊！再会咧。再会。多谢小海蒂。台语好保守，咱着加减扣，扣若会招着，较好扣选择。台语好保守。咱今仔日绘本故事的主题是阿嬷的房间。过去一般人兜新娘的嫁妆通常拢有衫橱，也就是古早人讲的烫树。空中好朋友敢知影烫树这两字要安怎写？另外，佫有一寡有关查某人甲房间趣味的俗语甲热气仔话。节目上落来，咱邀请家己的台语专家萧丁春老师为大家说分明。咱来讲这集内底，我华语甲台语的一寡特别的词，是讲午后过了中午以后，咱就简单两字解决过昼，也是讲日昼后，也是讲衣柜，咱就讲衫橱，阮囡仔时代无讲衫橱，阮囡仔时代讲烫树，其实烫树是古汉语，单是。底下头搁一个孤单的单，是底下头搁一个公司的司。日语真侪拢是照古汉语，你若听起来，足我汉语的，迄就是拢照过。即摆囡仔，拢叫因的老母，拢叫妈妈。其实这阿六仔就听知影讲，台胞中国无咧讲妈妈。妈妈，伊若顶头字、第二字拢轻声。像讲爸爸、爸爸，咱爸爸、妈妈，迄就表示咱咧接受这个新事的是无接受的系统。无较早要安讲，阿母、阿母、阿娘，咱足好听啊。当然，妈妈变做世界语，通用啊啦。古早留落来。俗言语讲母语若失声，少人是阿娘，甘愿卖祖公送，毋甘阿娘的话黑白当。咱即摆人凊彩惯势啊，台湾人是老实讲，腹肠足宽，心胸足宽，无要紧啦，拢好啦，听有就好啦。眠床，讲到眠床。我市面上听到的有蚊床，嘛有讲蚊床。眠床，人困红眠床，你困西下口。这个经体也分啊。人插花，因插草，人是咱哦，毋是别人哦。
人困红棉床，这人是我，咱哦，有一个翁听无，某甲因翁讲，人有啊啦，因翁讲，什么你有啥？某是连讲人有啊，是讲我有心啊，所以你看这台湾的社是足趣味，人有啊，三音就解决。也有讲到做戏，安怎咧经体代志做死，代志会做死这代志一竿仔线咧会做死。讲你是外省搬戏，因讲做死，咱台湾听做死去的死。其实咱无讲做戏，咱应该讲搬戏。成日都爱用搬戏，较早因为拢迄个大饼遮做几工过来弄迄个箱底戏服底家私过来就爱搁搬去迄啥，搁大饼安尼讲做搬戏。所以讲做戏若无晓，观众伊要哪坐条？所以你看有人讲台湾戏，那是三八，其实。迄是因为对迄个基础的迄落地扫开始发展出来。即摆戏已经足幼路发展到舞台的时，就变足幼路。讲到房间，房间吼，足侪种，房间足侪种。我讲两句俗讲语就好。即个口西食菜即无歹势啦，讲较歹势。讲喙念经。手哭经，目睭看房经，这其实毋是咧讲一般的食菜的回想，这是咧讲西讲。兵虎住伫房间内，半暝点位无人知。台湾人甲某，若是恰查某，讲啥虎爸母，虎爸母拢会使。这个虎咧讲查某，若咧讲用动物来形体查某的有几种？咱拄有讲咧猫。虎、爸，这拢是吼。你看咧，真冷霜，水牛食草顺残花，乌树牛仔来做伴，脚车顶徛咧看关山，美丽岛，美丽的咱台湾。你看咧，雨丝香，暗顿吃白影闪闪，五树山孤红的hen，金石脚，月娘出遐顶。